来以为可以找到他，把他带回去，现在他死了，我都不知道怎么回去跟大哥说。放心好了，生死不由人，你大哥不会怪你的。阿星呢？不知道，我去找他。刚才我在厕所看到他躲在一个角落，哭得很伤心。那小子他老子死的时候连一滴眼泪都没掉，现在为了一个女人伤心成那样。是，他跟艾伦之间感情很好的。以前爱那个艾伦，后来艾伦跟了大哥，他小子只好死了这条心。没想到这么多年，他心里还是放不下艾伦。看不出啊，他是一个那么多情的人。他接到艾伦的死讯后，整个人失魂落魄，整天奇奇怪怪的，晚上也不睡觉，在房间里走来走去。是不是梦游啊？梦游？做什么梦？干我们这行的，什么场面没见过？以前整天打打杀杀，也没听说过做噩梦。你说什么？警方怀疑杀艾伦的凶手另有其人？是啊，根据艾伦的验尸报告，他的死亡时间是晚上10点到1点之间。而根据治国给警方的口供呢，这段时间他已经和艾伦分手了。他有时间证人证明那段时间他已经回到家了。这么说，艾伦被杀的时间，不就是我们刚刚抵达新加坡的时间吗？当时我还派阿星去找艾伦。阿星，当时你说你没见到艾伦，那你有看到什么人吗？伙计搞什么鬼？水倒得这么满。喂，我在问你话，你听见吗？哦，没有，我当时什么人也没有见到，我连艾伦也没有见到。真是可惜。如果阿星那时候找到艾伦，说不定他就不会死了。不过我听说警方已经掌握了那个疑犯的 DNA 资料。放心吧，新加坡警方办案效率很高的，相信很快可以找到真凶。好。阿星，混蛋！大哥已经什么都查清楚了。我已经查过了，在艾伦死之前，你是最后一个接触他的人。你本来在找他的，可是因为你看到他的治国发生冲突，那治国走了以后呢，你看他受伤，你想趁虚而入。可是因为艾伦强烈反抗，你强奸未遂，所以臭手把他杀死了，对不对？胡哥，我真的没有见过他。胡哥，没有。自己心爱的女人，你也下得了手？你这无情无义的混账！是我该死，我是被鬼迷了，我不想杀死他的，是他，是他拒绝跟我走，他还说从来没有爱过我，我是一时气昏头，我才会，我不是有意的。一欢，治国，终于证明你是清白的。我本来就没有杀艾伦啊，我知道我一定会洗脱罪名的。这次啊，真的是多亏乐天发现阿星的行迹可疑，所以才要唐捕武串通，让他自己做贼心虚，想要逃之夭夭的时候，才逼出真相的。所以，你真的要谢谢乐天。不用谢我了，其实警方也有暗中调查的，我只是警民合作，帮警方破案罢了。谢谢你，黄律师。还有之前对你的误会呢，我向你道歉。其实我不是很想帮你的，只是法律是公正的，我为了要揭发真相，就不小心帮了你了。我想麻德在家也等得很心急了，不如我们先回去吧。我先走了。我有话想对你说。我们两个算不算是鹬蚌相争，两败俱伤？
对不起。昨天在警察局外，你已经向我道歉了。我只指在韩国的事。你在街上被打劫，是我干的。我早就知道了。对不起，我也要谢谢你，放我一马。如果接受的话，是不是代表你会放弃易欢？卑鄙！我是先礼后兵，先知会你一声。万一易欢选择我的话，你不会大受刺激啊？我和易欢是彼此相爱，我们结婚10年，我还在我们的10周年纪念会上向她发过誓，这一辈子呢，我只爱她一个人。说大话应该打个草稿啊！如果你真的专一的话，你就不会跟艾伦搞上了。你不要在伤口上撒盐了，因为我已经下定决心，再大的耻辱呢，我都会吞下去，我都会吃下去。因为我要向易欢证明，我对她是真心诚意的。我觉得真的很好笑。以你现在处境，你拿什么跟我比？10年的夫妻感情，这是不争的事实。那你和易欢又认识多久了？我跟易欢的缘分是注定的。当缘分应该到的时候，我们相遇了。因为有他，所以有我。这种感觉你永远都不会明白的。我是不会妥协的。只要易欢没有放弃，我就是有机会。我也不会放弃的。那笔钱不是我借的，是李俊雄借的，我只是他担保人而已啊。什么？他跑路了？我看你们误会了吧？他在马来西亚有个亲戚，或许他回马来西亚看他亲戚了呢。哦，好，我见到他就通知他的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谢谢啊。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啊？银行怎么又找你？又是为了你做担保人的事啊？你不是告诉我那个老师已经回来了吗？他还没去还钱呢。他说标了会，就会把钱还给银行，怎么还没还呢？你好，你们怎么来了？不好了，老师跑路了。开玩笑吧，无缘无故老师怎么会跑路了呢？是真的，我的一个亲戚在凤凰广场跟他学跳舞的，他上个月标了会钱之后就不见了人影，还听说他跟几个同学叫他们当他担保人，跟银行借了钱，然后就不见了。他还叫学员做他担保人？请问林雅好女士在吗？我就是，什么事吗？怎么样啊，妈？原来这李俊雄呢，在很多地方都设有淫会的，他是有计划的，想借着教排舞的机会呢，骗取无知妇女的钱呢。很多人呢都被他甜言蜜语给打动了，为了讨好他，都上了他的当。你妈，你怎么了？妈一定是吓坏了。快扶她吧。妈，坐一坐。妈，你除了做他的担保人，帮他标会，还有没有给他骗了什么？菲菲。哦。警方会不会提供我妈跟李俊雄串谋的？李俊雄已经落网了，他也承认是欺骗罪啊。而且警方也听了安迪的解释，相信他是无辜的。像安迪这样子被骗的人不止一个人。李俊雄，还不快走！李俊雄，你干嘛扮成女人啊？你呀，一定是想跑路，以为打扮成女人就跑得掉啊？她本来就是个女人啊！她是女人？快走！她是女人啊！已经1个多小时了，妈怎么还没醒？是啊，医生说妈应该醒过来了。会不会是受刺激过度啊？
亲家母，你在干什么？我就是要刺激你妈妈快点醒过来啊！听说啊，睡久的话头脑会变坏的。你们也不想啊，你妈妈变白痴吧？马德啊，大家已经够担心了，你别乱说。七夏，她不要醒过来更好哎。如果醒了，她哪有脸见人呢？年纪一大把了，还学年轻人谈恋爱，哎呦，笑死人了！还有，如果寂寞的话，就找个男人嘛。干嘛会爱上一个女人呢？真是笑死人了！喂，死猪米虫，你说够了没有？我忍你忍很久了哦。哈，原来是有人怕丢脸啊，办昏迷呀！你干脆啊办死掉不是算了？就算我要死啊，在我死之前，先把你给打死！哎，你不要那么激动，小心等一下又晕倒啊！哎呀，妈，干嘛？你开始晕了？妈，你怎么样？我去叫医生。不用，我没事，我只是气。我发誓啊！就算以后我死了，也不学跳舞了。你回来了。这么久你一个人在家，妈妈、马德他们呢？我请他们看电影。因为今天晚上，我想和你一起共度一个浪漫的烛光晚餐。我们一起跳支舞好不好？似曾相识的音乐，似曾相识的气氛，似曾相识的发香，就是这种感觉。我的案子就快要开庭了，以后有一段长长的时间，我们都会很怀念这种感觉。回来之后，也不知道这个家变成什么样子。你不是已经做好心理准备了吗？但是我还是舍不得，尤其是你。我不知道这次会被判多久，不过没关系。我知道家里有 baby， 有妈，有你，即使是坐牢，我也不觉得寂寞的。我答应你，我出狱之后呢，我会重新开始，我会好好的补偿你们，我会弥补我们失去的日子。我们有另外一个10年、20年，甚至30年的幸福生活。没有另一个10年了，我们之间再也不可能了。一环，在你离开的那段日子，我的心情从焦急到发疯似的到处找你，后来变成怨恨。只要在韩国见到你，刹那间我发现，我对你已经没有怨，没有恨，甚至没有感觉了。我突然醒悟，我的心竟然可以这么轻易的原谅你。这就是所谓的爱莫大于心死吧。我知道我现在没有资格要求你为我做什么，不过至少让我保留我对你的爱。当我一个人承担着你丢给我的所有苦难时，你在哪里？那个时候，就好像一场噩梦，我几乎是撑不下去的。幸好有一个人，由始至终，不离不弃的守护着我。是黄乐天。我现在的生命是乐天给我的。如果不是他在身边给我支持、照顾我，我恐怕已经死了好几回了。你既然已经对我死心，那你为什么要劝我回来呢？一个人做错事就应该勇敢的去面对。我要你回来是要你面对你自己。难道你想一辈子在国外过着飘流不定的日子吗？你刚刚也说了，除了我，你还有马德，baby终究是你的儿子。
你对他没有责任的。你别忘了，你是马德的全世界，没有你，他老人家怎么办？你说的对，似曾相识的音乐，似曾相识的气氛，似曾相识的感觉。可是现在，感觉已经不一样了。一开始我没有告诉你，是因为我怕你失去斗志，不敢回来面对现实。不过我认识的徐志国，不应该是一个逃避责任的懦夫，不是吗？让我保留对你最好的印象，好吗？那你，我也不知道说什么才好。我始终还是斗不过黄乐天。你放心好了，在你出狱之前，我会好好帮你照顾马的，baby也会在家等你，等你回来和你团聚。那你还会不会跟黄乐天在一起呢？大姐、二姐，我不在的时候，妈跟阿妈就麻烦你们多照顾了。你放心工作吧，家里的事不用担心。二姐，菲菲讲话常常没有经过大脑。放心吧，我会跟老婆呢和平相处，不会再跟她吵架的。三吉，你一个人在外国，处处要小心，照顾自己哦。你们两个以后要听妈咪的话，别让妈咪生气，知道吗？知道。怎么了？你答应我不哭的，不准哭。老公，怎么办？你还没有走，我已经开始想你了。傻瓜，我每天会打电话回来，还有网络24小时开着，你随时可以看到我啊。是啊，放假的时候，你可以带阿伯和阿哥一起去看他呀。是啊。老公，这个围巾是我亲手为你织的，你看，织到我手都起泡了。你呀，天天一定要围着它，就会好像是我在你身边一样。那边天气很冷，记得要穿多点衣服。知道了。有你的温暖牌，不管那边天气有多冷，3级都不怕了，好吗？不要再取笑我了啦。保重了，3级。妈，阿妈，要小心点啊，小心。放心，我会的。大姐、二姐， Take care。谢谢。阿 boy、阿 girl， 记得要听妈咪的话。
妈的，你到底要不要打球的？球是从这里打过去的，不是从门口打过来的。你这样子啊，一直看门口，你就快变成长颈鹿了，你知不知道？喂，你是不是约了人呢？约了谁呀？明知故问。切，我怎么知道啊？你现在左拥右抱，我怎么知道你是约了一欢还是双喜啊？喂，那我警告你啊，等一下你负责打球就好，不要那么多话。切，嘴巴长在我脸上，你有本事不是拿万能胶来粘我的嘴啦？哦，你真的有啊 ！Surprise！ 你们来久了。哦，你这小子可真贱啊！嘴里说喜欢姐姐，却偷偷跟妹妹约会。闭嘴！怎么了？啊，没什么，怎么会是你啊？啊，我大姐告诉我你们在这里打球，所以我就过来了。看来姐姐想把妹妹让给你，待会我们去找她，好好修理她一顿。哎，对了，待会我们打完球之后，我们去吃韩国烧烤怎么样？你要去哪里啊？上一下洗手间。干嘛拍我照片啊？没什么，我喜欢收集美女的照片。没礼貌。给你看些照片 ，surprise。这么神秘，什么事情？等一会再说。我肚子疼，我要先上厕所。哎呀，妈，厕所等一下再上嘛，先坐下来哈，乖乖，忍一忍 ，OK。妈，来坐下来。干嘛？我先把衣服拿进房间嘛。哎呀，这些东西呢，等一下再做，我有更重要的事。妈，阿嬷，我去上班了。哦，不准上，等一下下就好了。你在搞什么鬼啊？是啊，你们别问这么多了，等一下就知道了。还有一个人还没到啊，在等菲菲呀。答案呢，马上就要揭晓了。安迪阿妈，乐天，双喜说你有急事找我，什么事？我？是我的事。我有事情要向大家宣布。今天，我郑重地向大家介绍，黄乐天，我男朋友，我们已经正式拍拖了。你说什么？一欢，你听我解释啊！你不用解释了。双喜真的跟我说你有事情找我，才叫我去你们家的。我怎么知道突然宣布说我是她男朋友啊？真的是天大的误会啊！我什么时候是她男朋友？我什么时候跟她拍拖过？有一个女孩子当众向你表白，不是很好吗？表白什么？我从来没有对她有意思啊！你为什么这么说呢？你早就知道她喜欢我的。双喜整天找你打球，陪你一起走路上班，还送礼物给你。你不要告诉我，你一点都感觉不到。那又怎么样呢？我从来没有喜欢过她。哦，那天你跟我说一大堆莫名其妙话，叫我不要伤害她。原来你想把你妹妹让给我啊！双喜当着大家面前宣布，可见他对你是认真的。现在我们一家人都知道你是他的男朋友，你千万不可以伤害他。Problem， 我要上诉。没得上诉，反正我就快走了，这2年也不会回来。你跟双喜好好发展吧。你怎么可以强人所难呢？我反对。反对无效，已经下判了。一欢，你以为你是法官，这样子做对我不公平的，一欢。出来见个面好不好？我有话想跟你说清楚啊。我要睡了，没什么好说的。那一起吃夜宵吧，我请客。不要，吃夜宵会发胖。不如明天一起吃早餐好不好？明天一早我要开会。
就这么说定了。放工后呢，一起打球，不准再说不了，要不然我要你好看。Good night。谢谢你来看我。明天我就要去韩国了，这2年我可能没有办法回来看你，也没有办法回来听你的判决。你要加油啊！会的。你妈说的对，嫁给我，你是岛主8辈子了没？所有的不幸都是我给你的。过去的事就不要再提了。你放心，我已经安排好了，我妈和菲菲他们会帮你照顾马德和 baby 的。离婚证书，我昨天已经签了。你和黄乐天应该会有很好的发展的。现在我的脑海里只是想工作。你应该跟着你的心去做，属于你的幸福，你不应该放弃，应该好好把握。我会衷心的祝福你。Ben， 你知道乐天在哪里吗？我找不到他，他的电话也没开。他的电话昨天不小心摔坏了，他好像说要去 pub 喝酒。好吃了你啊，不敢坐我旁边。我今天约你出来呢，我是要跟你讲清楚。哎，有什么话呢？喝完了再说。妈啊！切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心情好，什么都不想听，只想有人陪我喝酒啊。他说什么？你喝不喝啊？不喝我就走了。大姐，这么晚了还在收拾行李啊？你也这么晚？哦，我跟乐天呢一起去喝酒，只是聊了一会儿，没想到这么晚了。跟自己喜欢的人在一起，时间总是过得比较快的。是啊。最近呢，我发现乐天对我越来越温柔。我想啊，他应该是被我真心打动了吧。我们应该呢会有很好的结果，好开心啊！终于找到我的真爱。谢谢。姐，登记手续办好了？办好了，进去吧。姐啊，等一下，我想等一个人。你要等乐天来送你吧？那我先进去了，反正你飞巴黎，我飞韩国，我们不同机。拜拜。姐，他来了。干什么？
见了我就跑。不要胡说，你不是来送双喜吗？送她？干嘛送她？她又不是我女朋友，我是来送我女朋友的。喂，你也太过分了，送一下女朋友的妹妹也不行。我见到鬼还不怕黑啊？你们两个是这样子的，那一天她不请我去你家，然后跟全世界公布说我是她男朋友吗？其实从头到尾我跟她什么都没有的，她故意在玩我们两个。我有找你的，我打电话给你，你不要接；我找你，你又不要理我。双喜啊，你怎么可以开这种玩笑啊？阿妈和妈都被你骗了，她整天在我耳朵唠唠叨叨啊。我是故意让他们以为我横刀夺爱抢你男朋友，怎么样？被他们唠到滋味不好受吧？啊！总之呢，以后不要开这种玩笑，懂不懂？喂，我还没跟你们算账呢。尤其是你啊，你们两个人明明是在一起的，却不老实说，好像个傻瓜似的被你们耍得团团转。现在轮到我耍你们了，这叫做有来有往。对不起啊，双喜，不过我是真心希望你还你这么说那就太过分了。你明知道乐天是喜欢你的，你心里也放不下乐天，那何必瞒着我呢？对不起啊。你姐姐知道你感情路上很不顺利，所以不希望你受到打击，懂不懂？你们也未免太小看我了，我可是身经百战的情场高手，哪有这么容易受伤害的？何况我还没真正喜欢上你。大姐，你别老是为别人着想，应该开始为自己打算。祝福你。好了，时间到了，我该走了。再见，拜，拜拜。我有样你不守承诺啊？为什么没有接受双喜啊？郑一欢，是你没有搞清楚状况，我没有答应要接受双喜，是你不守承诺。我说过的，天涯海角有你有我。我说过会等，就一定会等。可是我去韩国2年了。没关系，我会等。在这2年里，我只会想工作，不会想你的。也没有关系啊，我想你就 OK 了。那随便你。那如果你反悔想不等的话，那你再找另外一个女人吧。这花送我的吧，谢啦。天涯海角有你有我，我一定会紧握你的手。See you。月光洒进窗台，摇醒来，一幕幕往事重来。那些感动从未
的是你。时间的魔法师，给你送手套来了。你这个傻瓜！大傻瓜为你做傻事，很感动哦。才发现你一直就坐在心里最重要的位置。铃铛。铃铛是我生命中的女人，手套是属于你的，所以呢，这两样东西应该是二合为一，是不是很温暖？不过呢，我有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这是我第2次为你戴手套，戴我，从今以后呢，不可以再拿下来。手套在冷的天气戴是很温暖，那大热天怎么办？难道也不准脱下来吗？就算长满了热痱也不能脱下来。太过分了，那洗手怎么办？那我不戴了。你忘了我说过的吗？天涯海角，有你，有我。你不要想再从我身边逃走了。我也说过，如果你等不了，就不要再等。另外找一个更适合你的女人啊。我也找了，所以我找到这里来。那个女人就是你。我陪着你，牵着手向前进，幸福会更近，所有未知都变惊喜，温暖每秒记忆，温暖每秒记忆。首先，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。阿龙是一个卡奴，因为债务缠身，走投无路。一天，他终于爬上9楼，决定跳楼自杀。当他从9楼往下跳，经过8楼的窗户时，他看见一对老夫妻。因为儿子吸毒被抓，2个老人家孤苦无依。经过7楼的窗户时，他看见一个很可怜的女人，因为被老板非礼，还被老板解雇，所以哭得非常伤心。经过5楼的窗户时，阿龙又看到一个患有忧郁症的男人，正在承受着痛苦的折磨。阿龙一路经过各楼层的窗户，他看见每个人都活得比自己辛苦，他后悔了，可是已经来不及了。阿龙终于落到地面上，痛苦地死去。其他楼层的住户看见死掉的阿龙，大家都觉得很庆幸，原来自己不是世界上最痛苦的那一个人。我讲这个故事是想让大家知道，不论大家是什么原因当上卡奴，那并不是世界末日。什么问题都有寻求解决的方法，死不是解决问题的途径。当你们发现自己欠下巨债的时候，必须先问自己，想不想还？自己欠的钱就一定要自己还。第一件事要做的就是停止所有借钱的途径，千万不要左手还钱，右手又借钱，这样子无底洞永远都填不了的。以卡还卡，或者是向大龙借钱，那样子只会让你更加陷入困境。尽快向我们的辅导员寻求援助，我们会帮你找出最好的方案，和你们的债权人协商。时间过得很快哦，你跟金融公司2年合约就这样子满了。很快吗？我还觉得很慢呢。从今天开始，我正式加入信贷辅导协会，成为全职的职员。怎么说？你现在是无债一身轻？
那你什么时候嫁给我？可能还不行。为什么？你说过的啊，你债务还清以后呢，就嫁给我的。我的债务虽然还清了，但是我还有另外一笔债等着我啊，而且那是一笔无限期的债。什么债？我还有我妈的阿嬷 baby 要养啊，我现在是身无分文，两袖清风，还背一身债啊。没有关系啊，有我黄乐天在，我跟你一起背。那我呢？你娶了我，我会变成你的债的。说的也是。既然这样子，我就连你一起背。干什么？这是大姐啊！我不管了，我就是一辈子要背着你这样。喂。月光洒进窗台，要醒来，一幕幕往事重来。那些感动从未曾走开，不经意间拆开我。其实我很明白，没有你们，我不能够走到现在。多少无声黑白。因为你们变得期待，多庆幸身边。